快看吧，你去年看完了？啊，去年上你啥时候发的呀？你现在吧，现在能打个电话？现在我看一下，好了。吃饭了，去年你忘了？今晚我刚接着软豆，叫软豆回去休息一会儿。你老高成，快点放你205。还有你金子，还有什么妈妈、爸爸，能一块吃饭？我今天跟他一块吃不了饭。你今几个我感觉到几个浑身跟散架一样。我今天上课在那边教学呢。早点休息休息。哎，在晚上咋回去？我想早点回去。咋回去？那吃饭咋回去？你车也没在这儿。我没开车。那咋回去？那你咋弄？你要不你那俩一块吃饭？你陪着他。我。那光吃呗，弄一个菜。那俩菜，一个荤的，一个素的，那羊肉烩面，我就吃了。你现在还有方法，你不回去。That's where I first met Mr. Meng, right there. Right there in that corner. 我给他拉俩来。这人不是跟他俩回去？在三个在那吃。那叫朱伟博给你翻译吗？对。你跟哪儿的？谁呀？我。你需要隔壁，那我一会儿把他送过去，我叫朱伟博去找你吧。那俩那啥一块吃不动了吗？你几个请他吃顿饭，好吧？夜市儿摆着玩。